天猫精灵，啥事儿？你叫什么名？主人，您还可以叫我智能语音助手。今天是我们认识的第2天，除了你用过的那些能力，我还会其他本领哦。首先，每晚我会用3种温柔睡眠声音伴您进入梦乡，记得睡前轻声和我说晚安。主人，今晚我也准备了多种睡眠声音，你可以切换大自然音乐、睡前故事或白噪音。我先为您播放大自然音乐，不喜欢可以说下一个。我的宝贝主人，晚安，好梦。怎么样？是不是很贴心呢？然后每日我会为您精选全网超值特价好货，感兴趣直接对我说。今日好货，为您推荐伊利奶4盒装，藏售价19.9块，今天只要9.9块还包邮，很实惠吧？记得等下去体验一下哦。最后，我是个口技高手，会模仿各种动物的叫声，不信考考我，对我讲。听动物的声音。想听哪种动物的声音？你可以说老虎、小狗、袋鼠、小猫。是这样的。有木有觉得很萌呢？等下你也去试一下吧。主人，您还想不想知道我还有其他什么本领呀？